好，这个章节我们来解决一个图形高低落差的问题。这个问题来自于图片的每一张大小不一样。那其实大小不同呢，还好，重点是长宽比例的不同。好像这个左右比较长，上下比较短一点。那跟右边这两张呢，它的比例是不一样的哦。如果说它的大小是不一样，其实是没关系，因为像目前这个版面啊，它会控制在宽度一样。但是因为比例不一样啊，所以即使你每张图片的宽度一样，但是它的高低会不一样，所以会造成目前这种现象啊，这样看起来就不整齐、不好看。这个我们是可以透过后面的后台控制做调整的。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我们在这个页面进入使用 Elementor 的编辑，你看目前上面这一块，它的比例也不同啊，对不对？好，但是事实上呢，这不是图片本身的比例。好，我们进入 Elementor 编辑器了。这个图片本身的比例并不是这样子啊，原始图片比例应该是这样子的，左右比较长，上下比较窄。那它在这一个范本里面呢，它就会变成上下比较宽啊，上下比较高，高度比较高。哦，它只是把宽度裁切掉而已哈，为了适应这个版型。好，那底下这边呢，我们点击一下这个铅笔，进入它的编辑哈，编辑 pose。好，然后我们来选一下，目前它是 classic 哈。我们来选一下 event，好，event 是长这样，但是它还是不能够避免掉它的高低差。再来选一个 card，card 它也是不能避免掉它的高低差哈，但是你可以明显看到它们是长得不一样了。好，再来看一个 creative fit，你看，如果你把它改成这个样子的话呢，虽然它的高低也是不一样，但是就不会明显感觉那么难看啊，因为它是靠左右对齐，它并不是上下对齐，所以这样子也 OK。好，再来看一个 news，好，news 的展现方式是这样子，哦，就是我们最上面这个就是 news 的展现方式。好，再来看 business card，好，business card 它一样长得不一样，但是它的高低差也一样不能避免哦，所以上面这边你只要选你喜欢的样式哦，我把它选为 classic。好，再来呢，重点来了，我们来看一下 image 这个地方哦，图片一样，我们是选这一个哈，然后里面的图片这边 image ratio 就是图片比例，你把它打开。好，打开之后你就会发现，这样子它截取的范围啊，就变成一样，长宽截取的范围都一样，就变整齐了。可是它这个 size 是正方形的，不是，我不是很喜欢，所以我们把它改一下。有没有？看一下它的感觉。好，改成这样子的话呢，好，等于每一张的比例它会自动去抓。啊，这个长宽比例是0.6，那这样子每一张的高低都一样，就变整齐了。好，就这么简单。好，就来这边做调整，把这个 image ratio 打开就可以了。那刚上面的这个 skin 的这个。你不管调到什么地方哈，不管调到什么样式，你都一样可以到 image 这边来，好，把它打开，然后调整，这样就整齐了。如果你不喜欢这个 skin，OK，我们再调 card，好，这个形式一样，我们到 image 这个地方，把它打开，好，调整你要的比例，所以这样它就可以对得很整齐了。OK，好，这个方法就可以有效的避免你的每一张图片的大小不同的时候产生的那个不整齐的感觉，哈，就在这个地方调整就可以了。然后这边还有一个 unhover 这个地方的设定，哈，这个大小，这个就是移过去之后，移过去之后的 scale，看你要不要放大，移过去之后，这样就会比较生动活泼。然后这个是透明度，透明度你也可以调整，移过去之后变得比较透明。就变比较白了，然后底下有一个 link image，就是这个图片的连接，你要不要启用？启用的话呢，你滑鼠移到这个照片、这个图片上面的时候，就会变成手指头，它可以点击，点击之后呢，跟你点击这个阅读全文 read more 意思是一样的哈，它们是同一个连接。如果你不要把它启用的话，那它就不能点击，就变成访客只能够点击这个 read more 阅读全文，不能够点击图片了。好，我们先这样把它按一下更新。更新完毕之后呢，我们再按一下检视页面，我另开一个新页签，然后移过来看一下。点击之后呢，就会直接连到这篇文章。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刚的最后一个设定，
来，我们再把它点一下铅笔，回到这个 image 的这边有一个 open in new tab。如果你把它勾选 yes 的话，它点击之后会另开新页签。我们再按一下更新，然后再回到刚这个页面，我们回到首页去，我让它重新整理一下。好，这时候呢，点击之后注意哦，点了之后它会另开一个新的页签。好，原本的页面还在，所以它会另开一个新的页签。这就是我们刚刚按了这个 yes 的关系哈。好，那我因为都在同一个网站嘛，所以我其实不希望它跳出新的页签，所以我选 no 就可以了，按一下更新。OK， 这个就是关于这个图片的一些设定。